老鼠開大會，老大、老二、老三，好多老鼠開大會。老鼠怕大貓，大家躲在洞裏不敢動。小老鼠跳出來，大聲說：我有個好辦法，給大貓掛鈴鐺，叮鈴叮鈴，我們就知道貓來了。大家聽了拍拍手，大聲叫：好辦法，好辦法！老老鼠站起來，問：誰去給貓掛鈴鐺？老大說：我不去。老二說：我不去。說起來容易，做起來難。鈴鐺還在老鼠洞。老鼠，鈴鐺，害怕，辦法，容易。